卑诗最高楼 Metrotown 66层卓越之作即将登场，扫码注册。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温哥华时间4月9日，欢迎收看本期的港闻播报，我是 Jennifer。在加拿大，联邦政府和各地省府通过设置不同的项目，向居民们提供多种福利。尤其在上个月联邦递交了新的预算案之后，其中一些项目进一步扩大。除了大家普遍知道的牛奶金、失业金等，其实还有很多容易被人们忽略的项目可以申请。据 BlogTO 报道，政府设置了一个名为福利寻找页面 Benefits Finder 的网页，专门让民众自查符合哪些福利项目的资格，而且这个流程操作简单，也不涉及到个人信息和隐私，人们可以放心使用。查询过程如下，输入自己所在的省份、年龄以及你是否受到了新冠疫情影响，填写你是否认为自己属于低收入家庭。如果你不确定，可以选择 Not Sure 选项，根据自己的情况勾选自己的健康状况，例如是否有精神或肢体障碍、严重或慢性疾病、上瘾问题、牙齿问题、是否需要开处方药或配眼镜等。你也可以提交更多的信息以获得更准确的咨询结果，例如填写婚姻状态、子女状况、住房情况、是否有房产相关的计划、个人身份，如是否是新移民、需要法律援助、想要创业、贷款上学、就业培训、医护人员、渔夫等。在提交了这些问题答案后，网页会自动搜索适合您的福利项目，内容包含了联邦以及你所在省份设置的所有与你个人状况相关的福利项目，其中包括了教育福利、培训帮助项目、新移民辅助、牙医福利、住房优惠等等方面。你可以根据列出的清单逐一了解并申请。本周一场猛烈的风暴覆盖了魁北克南部和安省东部地区，导致数百万用户断电，135人一氧化碳中毒送医，还有3人不幸丧命。魁北克水电公司的工作人员在整个长周末一直在努力恢复供电。截至目前，从周四早上110万用户断电的高峰期中，已经有超过90万户恢复供电，但仍有超过13万户家庭可能要等到周一才能恢复供电，其中大部分在蒙特利尔地区。这意味着对于这些居民而言，断电将持续长达4天。蒙特利尔的一位公共卫生官员周六证实，自周三以来，该市有135人因一氧化碳中毒而接受治疗。周五，一名75岁的男子在停电期间在车库里运行发电机后死亡，这是与这场风暴有关的第3起死亡事件。蒙特利尔公共卫生副主任 David Kaiser 指出，这些病例主要与人们在室内使用烧烤或露营炉具进行取暖或做饭有关，以及与发电机太靠近房屋或进气口有关。一氧化碳是一种气体，它没有气味，没有味道，也看不见。 Kaiser 说，只要有东西燃烧时就会产生一氧化碳。他说，一氧化碳中毒的不同症状可能会使检测变得困难，但他敦促蒙特利尔的居民在访问受灾地区的亲人时要留意头痛、恶心、疲劳和在严重情况下失去意识等症状。蒙特利尔的公共安全工作人员正在仍未通电的地区挨家挨户进行检查，以确保所有人的安全。周五，魁省圣约瑟夫·迪拉克市一名75岁的男子在自家车库里使用发电机后昏迷不醒，随后被送往医院救治，但不幸身亡。当地警察局证实，事发时空气中的一氧化碳含量高于正常水平，这是魁省第2起与这场风暴有关的死亡事件。周四，莱科托的一名男子在试图砍伐其屋檐上的树枝时被一根树枝击中，当场死亡。与此同时，安省警方周五证实，另一名男子在周三死亡，他也是被房屋上掉落的树枝击中。在此提醒所有居民，使用发电机时必须与住房保持安全距离，因为它在使用过程中会排放气体，因此将其带入住宅或靠近住宅时需要非常小心。此外，在把户外电器带到室内之前，也应当谨慎小心。大家注意，美国疾病控制预防中心 CDC 现已针对马尔堡病毒正式发布警示，提示要高度警惕此病毒，它带来的死亡率高达 90%， 且具有高度传染性和人畜共患的特点。据悉，马尔堡病毒是一种引发出血热的高度传染性致命疾病，患者会在短时间内七窍出血，
目前尚无有效药物，情况与伊波拉病毒类似，致死率高达 90%。CDC 发布的警示显示，建议美国公卫人员与医生保持警惕。尽管美国境内尚未出现马尔堡病毒确诊患者，不过依旧不能掉以轻心，要严防境外输入病例的可能性，因为目前非洲情况不容乐观。赤道几内亚及坦桑尼亚已先后传出确诊病例。依据世界卫生组织资料，截至3月31日，累计报告34例病例，其中14例确诊，确诊病例中10例死亡。另20例疑似病例也均已死亡。坦桑尼亚则是在3月21日宣布境内爆发疫情，已知有8例确诊，其中5例已经死亡。据悉，马尔堡病毒潜伏期通常为2到21天，一经发病进展就会非常迅猛，感染者通常九死一生。而且针对这种病毒还没有经过美国食品药品管理局批准的疫苗可使用，能治疗的药物即便放眼全球也是没有。一切相关用药都只能帮助感染者提高免疫力，减轻或缓解症状。目前，美国 CDC 已派遣新兴与人畜共患传染病中心研究人员到非洲，协助应对马尔堡病毒疫情。至少9名 CDC 人员前往赤道几内亚成立现场实验室，协助进行筛检、病例识别与接触者追踪等工作。同时，世界卫生组织为遏制疫情，已经紧急部署先遣专家团队前往当地进行追踪接触者、隔离并未出现疾病症状的人提供医疗服务。要知道，马尔堡病毒一旦感染，病情进展会非常迅速，会出现高烧、严重头痛和严重不适等症状。大多数人会在7天内出现全身脏器严重出血，甚至连双眼、鼻孔、耳孔都会流血，就是我们讲的七窍出血，十分恐怖。事实上，在患者感染早期，即便及时就医也很难确诊，非常容易被误诊为伊波拉、疟疾等其他热带疾病。最主要的是，马尔堡病毒的传播途径很广，它可以通过破损皮肤、眼睛、鼻子或嘴巴的粘液、尿液、汗液、唾液、呕吐物、粪便、羊水、母乳和精液传播。世卫组织表示，患者会在出现初期症状后的8到9天内死亡。根据目前掌握的数据，死亡率高达 90%。即使侥幸活下来，也会导致患者痴呆或者昏迷。目前非常担忧本次疫情会成为下一个大流行威胁。为此，世卫组织已经召开了马尔堡病毒疫苗联盟会议，希望能找出对该病毒有效的疫苗。目前已经确定28种实验性候选疫苗，其中大部分都是针对马尔堡病毒的近亲埃博拉病毒研发的。真心希望能早点研发出有效疫苗。名为 Ozempic 糖尿病处方药被指能有效减肥，许多美国人贪图便宜，因此而北上加拿大购买。卑诗省近院发现，一名在新省的注册医生，温哥华地区的两家药店将上万张 Ozempic 处方卖给了美国国民。该名医生现时被停职调查，卑诗省当局对此事件表示担忧。卑诗省府为了保障糖尿病患药品供应，决定对外国人实施购买 Ozempic 限制。近日，不少名人、广告和社交媒体上都在大肆宣传 Ozempic 的减肥威力。成千上万的美国人到卑诗省的药房购买一种主要用于治疗二型糖尿病的药物 Ozempic， 迫使省府宣布限制销售，以避免本地药物短缺。据报道，在卑诗省 ，Ozempic 一个月的药费约300元，只是美国的1/3。卑诗省府近日发现，一名医生开出惊人量的 Ozempic 处方，总数多达10000多张。调查后发现，该名在新省获得执照的医生戴维森所开出的 Ozempic 处方，使用温哥华两家药房卖给美国国民。卑诗省卫生厅长迪德安表示，新省医生学院已对该名医生实施停职处理。他在3个月内开出约1.7万份 Ozempic 处方，当中包括去年12月开出3860份、1月份开出580份，以及2月份开出7500份。卑诗省药剂师学院已去信新省相关部门，对于戴维森的大肆开处方的行为深感忧虑。新省内科医生学会首席执行官 Grant 说，仅根据数量，处方不符合行业标准。新省正在调查戴维森的行为，并对温哥华地区的两家相关药店进行审查。不过，迪德安又表示，卑诗省目前不存在短缺问题，但官员们现在正在采取行动，以防止这种情况发生。
卑诗省信是 Ozempic 出口的新规定，预计将在未来几周内生效。以上就是今天港闻播报的所有内容，感谢您的收看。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屏幕右下方订阅我们频道，同时也欢迎您点赞、转发、分享我们的视频。我们下期见。